卖淫罪，爱安全。住在太平东村桥一带的居民集结起来，向前来会勘的市府水利局人员表达心声。因为长久以来，只要一下大雨，流经东村桥的平林大排就会水流不顺，造成邻近社区容易淹水。这那落发大哦，然后迄水就对桥头迄边呀，就直接冒出来，对我的内底入水，我的工人才走出来。哦，啊，淹到这规片规啦，敢那东海的呀。包括我怎啊徛的这个汽车收费站吼，淹起来甲膝盖吼，淹起来甲膝盖高度。啊，这车吼，这车拢报废掉。哦，这大概呐落大雨风太了，我们就附近的居民就真烦恼。淹水灾的时阵啦吼，工地的时阵。几个月拢算我都去做工课，内底土沙粉啊，像我工厂来讲，已经土沙粉就差不多半米50公分啊，包括遐个水。平林大排水流不顺的原因就出在沿线排水断面宽窄不一，加上这大排久未清淤，排水功能降低。之前718水灾就曾造成当地社区居民损失惨重。眼看梅雨季来临，居民除了忧心忡忡，也向地方民代陈情，希望市府可以加快整治的脚步。市府，咱就找了3000万，那水利局，咱嘛去找3000万，所以先要把这个桥做一个改善，桥要升高，哈，啊，路边护堤哦。护栏我们要增高，整个桥要清，哈啊，后边要个啥办，那么拢要个做。最主要土地也已经都是公有的，没有问题。最重要需要居民配合的，就是两侧临时构造物的拆迁。临时构造物拆迁，希望能够在9月底之前能够完成。对此，市府表示，包含东村桥在内有3座桥梁要一并重建，加上平林大排相关工程经费要6000万元以上。如果平林大排两侧临时建筑拆除顺利的话，大排改善工程最快9月份就会动工。记者赖秋峰台中采访报道。